清晨一起发生于住宅的火灾。啊！是住宅用火灾警报器，快把瓦斯炉关掉！怎么还有声音啊？乖孙，火烧出的时阵，歹侦测到有高温或浓烟，会随发出警报声响，互咱有时间通知出来的人赶紧逃生，跟打119报警。没错，而且自己动手装，便宜又方便。安装住警器，安全无波比。请购买附有合格标示之产品，并记得定期更换电池哦。